心的看见，如此恩典使我敬畏，使我心的安慰。这心只是寂寞轮回，真是何等宝贵。许多危险失恋忘了，我已安然度过，靠住恩典安全不怕，更领导我回家。如今洗洗琪琪洗了世上的劳苦，便已经得医治了，不再疼痛了，他的灵享受安息在天上。主啊，琪琪在世的日子在人眼中或许不够长，然而在你的眼中，你看一日如千年，千年就如一日。我们天上的父，你让琪琪跑完了他人生的赛程，走出他信的道，因他的爱，你为琪琪存留公义的冠冕。